有些女星年轻时真的是公认的大众美人，如今颜值急剧下降，不敢认了。如果可以拥有一个超能力的话，你们会希望自己会做什么呢？估计很多人都会想要可以让时光倒退吧。岁月美好也残酷，有曾经的颜值巅峰，就有现在的美人垂暮。大明湖畔的夏紫薇是多么年轻活力，也抵不过时间的发酵，抬头纹法令纹已经让林心如老态尽显。虽然曾经的姑姑永远都是最美的，但是李若彤的颜值却无法再也回不去了。年轻时的关之琳的美是具有攻击性的，冲击你的视觉感官。现在年纪大了，不管怎么保养，怎么用浓妆遮住，还是逃不过脸部松弛的肉啊。陈红的对比图也是很扎心的，估计自己看了都想哭泣吧。张卫健的老婆张倩，现在的打开方式这样子的，看脸完全是不敢认的状态了。以前作为演员时期，可是非常惊艳的美貌了，不敢相信这是同一个人。李冰冰的真实面部状态，好像是什么东西化了的感觉。哈妹已经不是当年的哈妹，少女变大妈，不管是谁都是要经历的。王祖贤可是一个时代的女神了，人气和颜值不管是当时还是现在都是再也无法超越的了。现在的王祖贤是这样的，请问这是谁？琼瑶当年力捧的陈德龙现在已经老成这样子了，岁月是公平的。不过最让人唏嘘的就是蓝洁瑛了，曾经的风华绝代，是香港无限的当家花旦。由于经历过一些打击之后，现在头发都已经花白的差不多了，而且精神也疯疯癫癫。不过比起都会衰老的外表，年轻的心态才是最重要的，你们觉得呢？参考来源